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贝拉财经。美国股市交易量上升，因为投资者期待财报带来的进一步反弹。根据 FactSet 的数据，由于疫情的限制有所缓解，消费者需求的加强推动了业绩的增长。标普500指数公司的总收益预计将比去年增长 64%， 这将比第一季度约 50% 的增长率加快，并标志着该指数自2009年以来的最快速度。高盛策略师 David Costin 提醒投资者，进入财报季，投资者应关注公司的三个主要问题。第一，在投入成本上升和供应链短缺的情况下，公司将如何保持利润率？第二，公司计划如何优先考虑现金支出？第三，政策的不确定性，特别是围绕税收的政策如何影响其前景？下面我们具体来看个股。我们先来说本期视频的重点。 CCIV 正准备与 Lucid Motors 合并，并开始在纳斯达克交易。在这次合并进行之前，他们提交了 424B3 表格。新表格的内容要求将授权股份数量从 5.01 亿股增加到150亿股。是的，你没有听错，是150亿股。这意味着如果这个表格被通过，授权股本将大幅增加。这里需要理解的是，什么是流通股，什么是未经授权的股票。基本上授权的股票通常高于流通的股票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授权的股票可能是150亿股，但是流通的股票会更低，但对投资者可能是不利的，存在潜在的股份稀释问题。根据我个人有限的理解，授权股本只是一项授权措施，不一定会被使用。这里虽然不是直接稀释，但假设授权股份可以很容易地改变为流通股，那么将来稀释和滥用的可能性就比较大了。如果 Lucid 公司需要为运营或战略收购筹集额外的资金，不必获得批准就可以开始筹集资金。当然，这些是未来的潜在股票，不一定完全使用，但激活这些股票的决定权将掌握在 Lucid 公司的手里。可能会出现非常不利的情况，那就是公司滥用这些股份，用它们来支付自己高额薪水或支付任何合理的开销。所以我肯定能理解为什么人们和投资者会对此感到害怕，这是一个问题。而且这增加的幅度太大了，稀释最终的结果可能会使股价走低。注意，这些都只是推测，而事实上 CCIV 的股价目前表现良好，在上涨中。类似新闻对 SPAC 来说并不常见，但在合并之前，投资者可以自己做决定，如果不满意可以选择卖出离开。我个人对此并不满意，而且感到对现阶段的投资者，特别是小股东投资者并不太友好。本质上这种授权股份方式对公司来说是好事，但对投资者来说并非是好事情。个人觉得他们应该等待，随着时间的推移慢慢去做这件事。或许现在做的好处是 PIPE 投资者会带来大约 2.5 亿美元的流动资金。我个人无法判断后续会如何发展，不确定性比较多。7月22日双方的合并也开始出现了杂音，我个人开始逐渐止盈减仓。注意，目前股价还在不断的上涨，今天也上涨了 6%，说明市场对此消息已经消化，或者并不介意。合并日期已经不远，市场做多的情绪还是比较浓烈的，但是如果你不是长线投资者，不太建议合并后继续持有。当然，这里强调一下，这只是我个人的决定，您不必在任何方面和我保持一致。当然，如果你对 Lucid 有一个长期的心态，那么价格预测和即使将来的股份稀释也只是短期影响。Lucid 汽车公司目前正处于烧钱阶段，需要大量的资金，在未来几年内需要继续筹集新的资本，所以任何筹集的资金对 Lucid 公司本身有利。如果你是长期投资者，例如3至5年以上的投资者，或许最终是受益方。接下来我们来说一下比特币。在鲍威尔出席国会听证之前，美联储已提前发布半年度货币政策报告，重点是继续坚持进行资产购买。
并且承诺在实现通胀和就业目标前不会加息。供应链问题如果得到缓解，通胀将会下降。 2% 的目标不变。这次美联储还对资产价格的总体水平发出了警告。报告称，如果投资者风险偏好下降，利率意外上升或经济复苏停滞，股市和房地产等资产价格可能很容易出现大幅下跌。不过最值得关注的是，报告首次提及加密货币波动，认为风险正在加剧，这是利空。上次大跌就是鲍威尔五月会见 Coinbase 的 CEO 之后发生的。会见后的一周之内，比特币价格直接腰斩，所以这次也要非常小心。如果鲍威尔继续在国会发布关于加密货币的不好看法，那么会引发市场动荡。鲍威尔本人是更加支持央行主导的中心化的数字货币。技术面，比特币短期进入收敛三角形态震荡，有可能重新触及30,000美元关口。其他消息面上，火币矿池生态交易所将于7月23日停止服务。币安创始人兼 CEO 赵长鹏称，明确的法规对行业持续增长至关重要。俄罗斯正制定新法律，允许政府没收加密货币。印度正准备立法，将禁止在该国拥有私人数字资产。新西兰议会委员会计划调查加密货币作为洗钱调查的一部分。英国警方扣押了价值 1.8 亿英镑的加密货币。统计结果表明，6月份加密货币现货交易量和相关衍生品交易量同步下降40%，币安的交易量下降了 56%。 而另一个方面，突尼斯、加纳、巴拉圭都对比特币持开放性政策，着手研究比特币法案。 Visa 计划建立其加密货币生态系统，以提高加密货币的可用性。目前 Visa 与 Coinbase 等合作，允许用户通过加密货币钱包向全球7,000,000商户支付货款。可见所有的一切都是市场的主导主体的转变，一些小的国家和美国企业将逐渐成为加密货币的主导力量。维珍银河上涨了约 9%， 但在该公司表示打算出售5亿美元股票以筹集资金后，又暴跌了 17%。 筹款决定是在理查德·布兰森飞往太空边缘仅一天后做出的，再次印证了买入谣言卖出新闻的规律。重要的是，这个事件已经结束了，资金会去其他地方。市场总是向前看，小心一些，不要轻易去接飞刀，因为大的催化剂已经过去了。这次下跌与公司的长期发展方向没有关系。维珍银河的很多成功已经反映在了股价上。这里提醒大家，有些股票需要在财报前减仓，规避财报炸裂的风险。如果好，再买回来也来得及。当然也有可能损失最后一笔利润，但如果财报之前股价已经大幅启动，很多人都会买消息卖事实，导致即使有好的财报也会出现比较大的抛牌。最后我们来看特斯拉。特斯拉股价上涨有两个原因，一个是我们上期视频中说过的 FSD 测试版9被推出了，数千名用户已经完成了软件更新，这是个漫长的等待。马斯克从2018年起就说过要推出第9版，驾驶可视化将得到巨大的改进。不过目前还只是测试版，并非每个人都能立即得到它，这个就要看结果如何了。如果令人满意，那么会有更多的人愿意花费10,000美元来购买它。另外有传言，特斯拉计划将 FSD 的价格提高到14,000美元，这个目前还只是传言。另外，中国降价版 Model Y 车型销售火爆，这也有助于特斯拉完成与上海市政府签订的对赌协议。通过这个降价，特斯拉不仅可以保持销售的增长势头，并且有望在销量上实现再突破。目前还不知道这次大幅降价对利润的影响，但从以往的表现来看， Model Y 只是重复过去 Model 3的历史，控制成本。由于成本降速更快，销售毛利率有望实现同步连续增长。目前特斯拉最大的威胁还是来自于其他传统车厂的竞争。大众宣布2030年其在欧洲的电动汽车销量占比将达 70%，
通用则是表示将加大电动汽车和自动驾驶领域的投资力度。特斯拉如果想要胜出，只有加快汽车销量和发展速度。2016年至2020年间，特斯拉的交货量以 65% 的平均速度增长。假设特斯拉未来四年的年交货量平均增长率为 50%， 之后的年均增长率降至 25%， 那么到2030年，特斯拉的汽车销量可能会接近1000万辆。而按照每座超级工厂平均产能为50万辆计算，要达到1000万辆的目标，特斯拉可能还需要大约16座工厂。到时候才是对特斯拉生产能力和资本投入的大考验。消息面上，勃兰登堡州经济部长在最近对德国媒体的一份声明中表示，他预计将在2021年第四季度的某个时候发布对特斯拉柏林超级工厂的最终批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每次视频都只能帮助你形成你自己的投资策略，帮助你了解股票市场如何运作，宏观政策如何去理解。每个人的情况都是不一样的，我这里不推荐任何股票，祝大家好运。如您有点滴收获，随手点个赞呗，谢谢。股市有风险，投资需谨慎。感谢您与我共度时光，如果有缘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美国总统拜登之子亨特·拜登在治疗期间开始了艺术创作。根据亨特本人的说法，绘画对于他来说更像是一种心理治疗，能让他神志清醒。作为非艺术原因成名的自学成才的艺术家，目前其准备拍卖自己的全部画作，标价 7.5 万至50万美元，会匿名出售。对此有兴趣的人非常多，表示买不了上当，买不了吃亏。对此，白宫发言人普萨基表示，拜登奉行着美国有史以来最高的道德标准，总统子女也有权追求自己的艺术事业。